关于这个空调制热需要开辅热吗？咱们这个遥控器上都有辅热功能啊，大部分只要有辅热的空调，这上面都有辅热功能。那辅热是什么东西？用不用开？这个辅热呀，就是独立于这个空调压缩机另一套这个加热系统啊，它和压缩机，这里是压缩机，这里是辅热啊，它和压缩机是一同运行的。当你打开这个电辅热的时候，这个加热管也工作，这个压缩机也同时工作的啊。这个加热管是在内机里边的啊，在内机里边的，咱们把它拆下来了，所以说的什么时候打开电辅热呢？就是当你温度比较低的时候，想快速制热啊，咱们就把辅热打开，同时把温度调到最高。调到最高，这样就是空调就会以最大这个转速运行啊，制热也是最快的啊，同时也是最耗电的啊。那你要想省电的时候呢，就房间温度这个升的差不多了，不是很冷了，咱们就把这个电辅热关掉啊。电辅热关掉以后呢，这个就剩压缩机正常制热了啊，所以这个功率的大概的差一半啊，差一半。比如说的一个1.5匹的空调，这个制热的时候打开电辅热是2000瓦，关掉电辅热也就是1000瓦左右啊，这个相差还是比较大的啊。相差比较大，所以什么时候开电辅热，就是需要快速制热的时候打开电辅热。那什么时候关掉电辅热呢？就是房间温度不是很低了，只是维持热量就可以了。那咱们就关掉电辅热，同时把温度调到正常的20多度就可以了啊。咱们电辅热就这样用啊。